清楚一点哦。那游艇的右手边，我们日月潭中央啊，这边刚好来注入了一座小岛。请问大家知道这个叫什么岛吗？说光华岛的可能要留意一下。这个岛，这边这个透露出年纪了。这个岛，这个光华岛已经改名改20几年了。这个921大地震之前，它是光华岛没有错。但是在大地震的时候，光华岛受损。现在把小岛归还给我们当地的这个少数民族少族来做管理。所以它现在的名字叫做拉鲁岛。拉鲁是少族化最高祖灵圣地的地区。因为是祖灵圣地啊，所以也禁止我们这个游客到上面去践踏他们的祖灵。所有的船就只能从旁边经过，跟大家做简单的这个介绍那在离开小岛之后呢，也带大家要来抵达前方的这个站点玄光寺。玄光寺就是有一家有名的小吃，我们知不知道在卖什么东西？知道吗？卖什么？茶叶蛋嘛。有名的阿婆茶叶蛋就是在这里可以去买来品尝一下。那最重要的是搭船的时间跟位置麻烦注意船长这里一下我们呢大约就是20至30